爱情是很虚幻的东西，其实是一种心灵的东西嘛，但是心灵学跟人的肉体是结合的。开始。自己的生活环境他不乱吵，我也是不乱吵他的世界。世界微尘里最难的是相遇。整个戏的调子我们先找准了，然后我们各部门的从服装、美术、摄影等等，我们都要往这方面去努力。来，准备，开机。好了，我觉得有问题。太难了，我这情绪都变化的很快。一定你不能笑出来。信念感，做好了没？准备好了。我以前这么做的，可以啊。为了真理，我现在这么做了。开始，3、2、1，我们三。